五星级餐点海港风景 KTV 包间一次拥有，隐藏在港口旁的复合式餐厅，从金沙豆腐开始，菜单上还有各类品项提供参考。简单的食材做出五星级的飨宴，让每一位饕客享受着高 CP 且平价的美食体验。不管是家庭、公司、朋友聚会都非常推荐。海鲜绝对是他们的特色，临近港口的优势多数都是当天现捞现杀的。必点的甜点绝对少不了软杏仁冻，能与牛奶的完美组合，爽口又滑顺。2楼还有提供 KTV 包间呢。这间复合式餐厅各位给几分呢？底下留言告诉我。这也是 Chris， 每次今天带你去，拜拜。